终于到了寒山寺的门口，依然是人山人海。我一直以为这边应该是个小众的景点，没想到还是这么多的人。节假日出行要慎重。和合祖庭，寒山寺3个大字，我终于到这里了。据说这个寒山寺3个字不是一个人写的，其中寒跟山是朱石山写的，寺是另一个人写的。这就是大雄宝殿的正前方，你看香火非常旺。一会儿我也要请一炷香去拜一拜，里边人真多。这是罗汉堂，中间大雄宝殿，这边是大悲殿，大化陶容。这是一个顶还是塔？寒山寺是建于南朝，当时它叫妙丽普明塔院。然后到唐朝的时候，有一个浙江天台山的叫寒山的和尚，在这边住过一段时间，所以说由那个时间开始，它就变为寒山寺了。但是当时啊，其实没有这么有名，直到唐朝诗人张继写了那首《枫桥夜泊》之后，才突然之间名声大噪，成为千古风流。其实就跟什么岳阳楼、黄鹤楼、滕王阁很像，当有一首千古的绝句或者是好词，给它光环加成的话，那它就会流传千古。穿过了大雄宝殿，我们到了第2进的院落，这里边人相对来说少了一些，周围好像还有竹林呢。我依稀的看到这个叫藏经楼，藏经楼的上边应该有师徒5人，看没看见？唐僧、孙悟空、猪八戒，还有白龙马和沙和尚。寒山拾得，穿过藏经阁第3进院，上面写的是无上清凉，无上菩提，佛光普照，普明宝塔。这就是普明宝塔。寒山寺现在是4A 景区，门票20块钱。这个普明宝塔的每一面啊，都有几个大大的牌匾，牌匾上都是4个大字，应该都是名人所题啊。寒山寺还有一个名字叫做枫桥寺，它是从元代以后一直到如今就彻底叫为寒山寺了。宋朝的时候应该叫做普明禅院，因为这个寒山寺面积非常小，所以说感觉到这里边的人尤其的多，太集中了，都没有下脚的地方啊。这就是普明宝塔的内部，好像上不去啊！阿弥陀佛，这应该是一个四面佛。虽然它建于南朝啊，但是我们现在看到的建筑基本上都是明清的时候重建留下来的。看这个建筑上面的石雕啊，多么的精美，很漂亮，栩栩如生。看过类似的景象很多次了，但是每一次还是觉得很震撼。寒山寺里面有世界上最大的诗碑，诗碑就是写诗的诗，那个诗碑。寒山寺里边还有世界上最大的佛钟。当时张继的那首《枫桥夜泊》里面说的“夜半钟声到客船”，可能就是说的这个佛钟所发出的声音吧。这里面又有一个大的诗碑，但是我不知道最大的那个究竟是哪一个。你看这上面不都是各种的诗文吗？名家墨客到处流芳。在这边看一看这个普明宝塔的金顶，金顶据说是由纯金所打造，之前估价是1600万人民币，但是现在金价涨得这么快，我估计现在至少得有2000万了。钟楼
我已经听见钟声在响了，钟应该在这个楼的上面。钟楼里边是可以上去的。喏，里面有口大钟，我都听见钟声了，但是里边要额外收费，我就不进去了，没有意义。最大的佛钟就在这里边。枫桥夜泊，叶落乌啼霜满天，江枫渔火对愁眠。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。错了，重来，应该是姑苏城外寒山寺，夜半钟声到客船。这回对了吧？这李白的两岸猿声啼不住，轻舟已过万重山是所有诗句的通用下半句。这里又有一个大的诗碑，上面刻的就是枫桥夜泊，写得好漂亮。这面福字墙上写了这么多祝福的话语，所有看到这个视频的人都万事如意，福气满满。听钟石，这现在我感觉成了一个纯商业的景点了，按理来说不应该额外收费才对呀。最后我们再看一看这个宝塔的金顶，愿所有看到这儿的朋友都财运满满。花10元请了3炷香，我不太清楚啊，这应该说是3炷香还是3支香啊？应该是3支吧。我先给它点着了，好多人在点香啊，着了吧？哎，着了这回。哦，这3支香，香头一定要朝上，从现在开始，然后4个方向都拜一拜。已经拜完了，是要把它放到香炉里面吗？好吧，成功，完成。阿弥陀佛。寺里边有一只佛猫，多么乖啊！大家谁都可以去摸。这上面还特意写着“猫咪胆小，请勿惊吓”。这不是大橘，这是狸花猫。看，它特别的乖，怎么摸都可以，没有一点反应。看，也禀受佛法。池水里边有一只石龟，石龟的周围都是金光闪闪的钱币，里面还有各种各样的鲤鱼，都是锦鲤。这个小溪的中间，你看没看见？这是4个佛像的孔洞，但是呢，却看不到自己，象征着4大皆空。我觉得这个寓意还是蛮好的。小朋友们在花钱在摸鱼，你看他们周围的鱼多，是要花钱买鱼食才能进得去。佛祖都已经拜过了，香也上完了，现在剩下的就是我自拍的时间，开始照相。这是观音峰，这是一个这么大的奇石，前前后后大概不到2个小时结束。出口樱花树也不错，苏州之行也结束了，2天2夜，完美。Nice。